她是全城公认的大家闺秀，只要提起这4个字，人们第一个想到的必然是她。年轻美貌并不是她最耀眼的光芒，真正的魅力源自她周身沉淀的气质，以及骨子里的自律和分寸。弹钢琴时，她指尖流淌的是艺术家的灵气，绣花时手里绽放的是令人惊叹的巧思。而当她提起裙摆来到自家农庄，那份投入里完全没有千金小姐的刻意，只有和土地最自然的连结。这便是城中无人不知的阿梅利亚小姐。父亲去世后，她和母亲相依为命，共同支撑偌大的家业。以她的才貌和家世，不出意外应该会嫁给一位门当户对的绅士，从此过着相夫教子的安稳人生。可命运偏偏让一个人走进她的生命里，在一阵无法预测的风，将她缓缓推离了既定的轨道，引向一片无人预料的远方。Boa noite. Boa noite, Amélia. O Sr. Pároco já chegou. Fez boa viagem? Fiz, graças a Deus. Por aqui, por favor. Tenha uma boa noite. Boa noite, Sr. Pároco. 阿梅利亚只知道社区会有一位新来的神父以租客身份住到自己家里，却不想对方竟会如此年轻。几天前，城里那位德高望重的老神父忽然暴毙，所有人都以为是一场不幸的意外，只有其他社区的几位神父心知肚明，他是背弃了庄严的戒律，最终狼狈死在了妓女的床头。当得知新派来的神父是自己教过的学生，教区长再也按捺不住得意，逢人便提起学生阿马罗的名字，语气里满是自豪。O Amaro sempre me pareceu um rapaz às direitas e muito respeitador dos preceitos da igreja. Olha o que ele escreveu. 上任之前，阿马罗曾给自己这位导师写了一封信，请求他帮忙安排住宿方面的事宜。信中他特意写道，住的地方不需要多么奢华，只要一间卧室加一个小客厅就足够。当然最重要的是，女房主脾气要温和，房租也别太过于苛刻。教区长经过反复斟酌，最终选定了守寡的奥古斯塔夫人，不仅因为她家恰好有空房且房租合理，更因这位夫人和她女儿阿梅利亚向来以温和的性情为邻里所称道。教区长亲自带着阿马罗来到住处，将他引荐给房东奥古斯塔夫人。直到晚饭后，在农场帮忙一整天的阿梅利亚才回到家里。当四目相对的瞬间，一种微妙的悸动也悄然落在了两人心头。阿马罗的房间恰好就在阿梅利亚卧室的正上面。夜深人静时，楼板上传来的每一个脚步声都让楼下的阿梅利亚心跳微微加速。这一晚她翻来覆去，始终没能安稳入眠。第二天，邻居们像往常一样来找奥古斯塔夫人喝茶闲谈，话题不知不觉转到了新来的阿马罗身上。要知道，能有一位神父住在自己家里，在寻常人眼中可是件值得骄傲的荣光大事。其实今天大家过来还藏着另一份心思，就是想亲眼见一见这位新来的神父。不巧的是，一大早教区长就带着他出门参观城市，直到午后两人才从外面赶回来。 Não achou a cidade bonita, Sr. Pároco? Achei sim, muito bonita mesmo. Especialmente junto ao rio Lis. Aqueles arvoredos junto à água, sente-se uma paz de espírito. Também gosto muito do rio. Tem uma certa melancolia, eu gosto muito de ficar lá sentada a ver a água correr. 简单寒暄过后，奥古斯塔夫人让女儿为客人弹奏几首曲子。阿马罗的目光紧跟着阿梅利亚的手指，神情间透着掩饰不住的不自在。在旁人眼里，这或许只是初来乍到的拘谨和羞赧，但倾心阿梅利亚多时，始终留意她的爱德华先生，却从阿马罗犹疑的眼神里读出了某种不对劲。尤其是在随后的游戏环节，并肩而坐的阿梅利亚和阿马罗因同时获胜而相视一笑，那份不经意的默契和喜悦让爱德华心中泛起了阵阵醋意。夜晚，阿马罗口渴想要喝水，却发现房间里的水壶早已经见底。他拿起烛台，轻手轻脚走到楼下，打算去厨房倒水。在经过阿梅利亚房间时，忽然注意到她房门虚掩，而透过缝隙竟然看到她正准备解开衣扣。 Quem está aí? Quem está aí? Sou eu, menina Amélia, eu vim só buscar água. Aí ao pé da mesa está uma bilha. Consegue ver? Achou? Achei, sim. Muito obrigado. De nada. Boa noite. 这一夜躺在床上辗转难眠的
不只是阿梅利亚一人。从门缝中窥见的那一幕，就如同烙印，盘踞在阿玛罗脑海里。他只能跪在冰冷的地板上，一遍又一遍祈祷，试图洗涤反复涌动的念头。第二天，阿玛罗在教堂主持了上任以来的首次仪式。然而当目光无意间掠过阿梅利亚，那一瞬间的闪躲和不自然，终究还是没能藏得住。而这一幕恰好又落入了始终留意他的爱德华眼里，但奥古斯塔夫人却完全没有察觉到女儿和阿玛罗之间的微妙。她一如既往的亲切待客，甚至放心让两人单独相处，浑然不知已经为暗自滋长的情愫打开了一扇没有防备的大门。母亲离开客厅后，阿梅利亚仍旧坐在钢琴前，准备用弹奏的方式平复胸腔里那颗不听话的心脏。忽然琴谱里一张纸条掉在地上，阿梅利亚刚弯腰捡起来，身后便毫无征兆响起了阿玛罗的声音。 Cartinha de amor? Não, Sr. Parco. Ninguém me quer. Não, menina Amélia, não diga isso. Sr. Parco, eu gosto muito do seu crucifixo. É muito bonito. Este crucifixo foi a Marquesa de Alegros que me deu no dia em que eu me ordenei padre. E é bonita? A Marquesa de Alegros? A Marquesa de Alegros era uma pessoa especial. Cuidou de mim quando os meus pais morreram. 此刻两人都无意间流露出对彼此情感的窥探。为了打破空气中的尴尬，阿梅利亚主动邀请他跟自己四手联弹。落座后，阿玛罗送了他一本祈祷的书籍，仿佛是一个无声的信物。两人的手指在琴键上共同寻找着节奏，流淌的乐曲渐渐盖过了所有的不自在。可围绕在两人之间的暧昧非但没有散开，反而变得越发清晰。第二天早餐时，阿玛罗刻意避开和阿梅利亚的任何目光接触，他匆匆咽下几口食物就起身离开，近乎逃一样的赶去教堂，似乎只有那里的神圣和肃穆才能压住心底不该燃起的火苗。然而一回到阿梅利亚家中，好不容易筑起的新房却被爱德华一番话击得粉碎。爱德华闲聊一样提起自己正打算换一间更大的房子，随后又半开玩笑地看向阿梅利亚，说房子太大一个人住有些空旷，如果他愿意同住就再好不过了。阿玛罗瞬间感到一股混着酸涩的怒火窜上心间，先前所有的祈祷和克制在此刻都显得苍白无力。就在他深陷情感的煎熬，苦苦挣扎该如何抽身时，却发现了一个惊天的秘密，那位他一向敬重的导师竟然和阿梅利亚的母亲暗通款曲。Still holding on. Smile, but your insides are wild, running blind through the miles of broken hopes. 年轻神父目睹房东女儿和追求者轻声谈笑，那一刻心里忽然泛起了不该有的酸涩。他转身回到房间，用力将手里的十字架丢在地上，但楼下不时传来的交谈却精准穿过楼板，扎进他耳朵里。直到夜幕降临，爱德华依然没有离开的意思。他坐在阿梅利亚身边，自然的仿佛已经是这个家里的一员。阿玛罗始终没有走下楼，却一直密切关注楼下的动静。次日清晨，他弯腰捡起地上的十字架，在掌心停留片刻后，才把它重新放在床头。走进餐厅时，奥古斯塔夫人和导师已经开始用餐，但扰乱他心神的人却并不在位置上。Menina Amélia não toma o pequeno almoço? A Amélia e a Russa estão para fora, vão passar o dia à nossa fazenda. 阿玛罗没有胃口，直接走出家门，但刚到教堂才忽然想起来，昨晚看过的那封信似乎还在床铺上。他立刻折返回来，在女仆还没开始打扫前冲进房间，火速将那封信烧掉。信中属于他的秘密也随着灰烬飘落，轻轻掩埋。就在阿玛罗下楼准备返回教堂时，隐约听到奥古斯塔夫人的房间里传来一阵阵压抑的声响。他轻轻推开虚掩的房门，发现那个平日里道貌岸然的教区长竟和奥古斯塔夫人衣衫不整的纠缠。他装作若无其事关好房门，此后依然恭敬地称教区长为导师，但心里的某种信仰却已经发生了改变。
下午教区长叫上他，一起去邻区另一位神父家里和其他社区的神父小聚。聚会结束后，阿玛罗没有和教区长同行，他以需要独自冥想为由，转身走进了绕远的乡间小路。但所谓的冥想不过只是一个借口，因为路的尽头有阿梅利亚在。 Surpresa. Boa tarde, Sr. Fábio. Por aqui. Sim, viemos com a Dona Maria à quinta. Ah, é já aquela quinta, lá ao fundo. Sim. E a nossa fazenda é já aqui embaixo, a seguir à ribeira. E o que é que está a colher? Estas vacas. São muito boas para as dores de costas. 阿梅利亚细细讲述这些浆果的药性，认真的模样让阿玛罗的视线根本无法移开。他面露难色地表示自己一时走差了方向，不记得来时的路。阿梅利亚没有丝毫怀疑，领着他走到缓坡下的小溪边，指了一条回家的捷径。他轻轻提起裙摆，率先走进有些凉意的水里。阿玛罗紧跟在他身后，却因不小心踩到水中的石头，脚下一滑，差一点跌倒。这个吻来的实在太突然，不仅阿梅利亚惊得向后退，慌乱逃离，就连阿玛罗自己也瞬间僵住，仿佛刚才主动的是另一个不由他掌控的自己。他整个人趴在教堂冰冷的地板上，以此洗涤冲动的行为，可寒意一阵阵钻进身体里，心里那块大石却还是纹丝不动。思来想去，他还是决定搬走，不能继续和阿梅利亚住在同一个屋檐下。 Tenho estado a pensar padre a viver com duas senhoras, uma rapariga nova. As pessoas falam. Pois, você é hóspede como outros qualquer. Não, padre mestre, eu não me sinto mesmo confortável. 当得知阿玛罗已经下定决心离开，奥古斯塔夫人又急又有些恼火。毕竟家里住着一位神父，很是体面。更何况这些日子相处下来，他几乎已经把他当成儿子一样看待。奥古斯塔夫人的挽留没能让阿玛罗动摇，尤其是在看到阿梅利亚后，想走的念头就更加坚定。这次租的房子就只有他一人居住，房东常年在外地，正好也断了那些不该有的麻烦。阿玛罗的离开，只有2个人暗自高兴，其中一位是他的导师。阿玛罗一走，他就可以和奥古斯塔夫人纠缠得更加肆无忌惮，不必担心隔墙有耳。而另一位则是爱德华，他没用任何手段就这样赶走一个情敌，抱得美人归的日子便指日可待。但他也心知肚明，只要阿玛罗一天不离开这座城市，就始终是个心头大患。爱德华把自己的担忧说给了好友听，没想到好友却鄙夷地表示，那些神父都是一路货色，全都是道貌岸然的伪君子。爱德华朋友之所以如此笃定，是因为他曾偶然撞破了一个惊天秘密。几天前他看见某个社区的神父，虽然骑在马背上看似很悠闲，但眉眼间却有着不可忽视的紧张。他一路尾随对方来到郊外的仓库，竟发现地方官妻子早就等在里面。转眼间2人便已经开始纠缠。为了证明他并不是妄意揣测，好友带爱德华悄悄来到另一位年长神父的住所，透过窗户果然有惊人的发现。只见神父像帝王一般倚在浴桶里，正有2名年轻女仆侍奉沐浴。阿玛罗原以为从阿梅利亚家搬走就能从此风平浪静，却不知手握神父秘密的爱德华已经在暗中准备发起攻击。由于阿玛罗独自住在偌大的房子里，导师特意给他找了一名仆人，照料他的日常起居生活。虽然已经从奥古斯塔夫人家搬走，不过每当有小型聚会时，阿玛罗还是会应邀参与，这也是他能光明正大见阿梅利亚的机会。除此之外，就是在每周教堂的主持时间，2人之间涌动的情愫非但没有消失，反倒随着一次又一次眼神交汇，变得越发不可收拾。阿梅利亚每天都会走进阿玛罗住过的房间，坐在他睡过的床边，把他枕过的枕头抱在怀里，仿佛这样就能留住早已经散开的温度。他明知不该对这位神父存有任何幻想，可心底的悸动却怎么也压不下来，直到街上撞见的一幕才让他忽然惊醒。这段感情远比自己想象的更危险。这天，阿梅利亚和教母玛利亚夫人来到集市，正当2人在摊位挑选商品时，忽然听见一阵拉扯的争执声。只见不远处，一名卫兵狠狠将一个女人推倒，而倒在地上的女人则一声声咒骂不停。Oxalá sejas corno toda a vida e apodreças nos infernos! Foi!
Nunca viram? Olha esta! Olha esta e esta! 经教母提醒，阿梅利亚才想起来，这个疯癫的女人竟然是曾和她一起上过女校的同学。就在她为此感到唏嘘时，身旁路人的一句话却让她差点晕倒。原来女人是因为私下与一位神父相恋，后来神父被调走，她惨遭抛弃，不堪打击的她精神失常，被家人赶出家门，最后甚至还沦落风尘。女人的遭遇如同一记警钟，在阿梅利亚耳边重重敲响。而就在此时，爱德华也郑重登门，跟奥古斯塔夫人提出了结亲的请求。Minha situação no cartório está estável e em breve vou ter uma promoção. Chegou a altura de começar a pensar no futuro, a sentar, constituir família. Por isso, vim aqui respeitosamente, Dona Augusta, pedir a mão da sua filha. Ogni nuvola d'estate, ogni suono di risate non ha senso senza di te. Ogni sogno che si avvera, ogni nuova primavera non ha senso senza di te. Ecco che allora tutto si colora quando sei con me. 昔日千金小姐当街掀起裙子撒泼，只因曾深陷一段不容于世的禁忌恋，最终落得惨遭抛弃，被赶出家门的下场。看到这一幕的阿梅利亚更不敢把心里的情感示人，生怕也会落得同样悲惨的结局。也就在此时，母亲将有人上门提亲的事告诉了她，可话音刚落，就在女儿脸上清楚看到了抗拒和为难。O que é que a Melinha lhe disse? Devia dizer. Por mim, será o que a Amélia quiser. 阿梅利亚很感激母亲尊重她的意愿，可当被问起究竟想要什么时，她自己也说不清楚，或者说是始终不敢承认喜欢上了一个身份特殊的男人。爱德华的提亲没得到想要的答复，但他却仍旧锲而不舍，抓准一切机会出现在阿梅利亚面前，毫不掩饰地表明心意。阿梅利亚虽然对他完全没有感情，不过却一直在尝试说服自己去接纳这个满眼都是他的正常男人。可只要和阿玛罗有片刻的接触，哪怕只是眼神无声的交汇，也足以击垮好不容易筑起的心房。奥古斯塔夫人对此毫不知情，再次将阿玛罗请到家里，邀他和几位好友一同欣赏音乐会。其他人都沉浸在悠扬的琴声和歌声里，只有3个年轻人各怀心事，心神早就飘到了别的地方。直到音乐会结束，爱德华终于按捺不住，跟阿梅利亚挑明。Isto assim não pode ser, menina Amélia. Esses olhares com o Padre Amaro. Quais olhares, Sr. João Eduardo? Menina Amélia anda metida com o parco. Está a insultar-me. É aquilo que eu vejo. E é como quem me espeta facas no coração. 阿梅利亚一时又羞又恼，有种被戳穿心事的窘迫，但却故作镇定地给自己辩解，与阿玛罗之间绝对清清白白，同时也发出严肃的警告，如果再这样出言侮辱，就再也不会和他见面。然而阿梅利亚的警告非但没能让爱德华收敛，反而酝酿出一个更加出人意料，甚至令他感到羞辱的计划。他连夜去找了在报社当编辑的朋友，将已经拟好的稿子拿过来。第二天，阿玛罗刚走到街上，就察觉几道异样的目光盯着他。他没有多想，径直去找了阿梅利亚。连日来的煎熬已经让他难以承受，尤其见到爱德华近乎战友的姿态，终于把他坚守的信念彻底击碎。Já não aguento estar longe de si, Nina Amélia. Podemos, senhor pai, eu sei. Eu sei que não podemos, mas eu não consigo parar de pensar em si. Nos seus olhos. 阿玛罗嗓音低沉，仿佛带着某种不可抗拒的魔力。阿梅利亚原本还想固守的界限，在他的声音里竟不知不觉开始融化。忽然门外响起的脚步声瞬间打破两人之间的暧昧。等导师和几位神父都走进来，阿玛罗才终于明白街上那些异样的眼神究竟从何而来。
今早的报纸刊登了一篇匿名投稿，指出神父和良家妇女存在不正当关系。文章里虽然没有指名道姓，却影射了所有社区的神父，每一个细节都描述得言之凿凿，登场的人物也让人一眼就能猜出所指的对象。其中特别讨伐了新来的年轻神父，说他是最需要警惕的危险人物。Vivendo na intimidade das famílias de bem, onde há donzelas inexperientes. Que vergonha! Que vens fazer aqui ao seio desta respeitável família? Corrompes a alma de uma pobre inocente, murmuras-lhe sedutoras frases para a desviares do caminho da honra. E tudo para quê? Para saciares os torpes impulsos da tua criminosa lascívia. 神父们恼羞成怒，决心追查诽谤的始作俑者。可从没经历过这种事的阿梅利亚，早就已经心虚的不敢抬头。现如今这个新闻已经传遍了街头巷尾，成为全城热议的话题。这就是爱德华酝酿的完美计划。他通过揭发地方官妻子和某位神父的私情，成功让地方官声名扫地，也间接帮助地方官对手在选举中胜出。事成之后，爱德华顺理成章赢得了新任地方官的青睐，对方甚至跟他承诺要将他调往政府机关任职。他迫不及待去找了奥古斯塔夫人，把这个好消息跟他分享，同时也希望他能尽快劝说阿梅利亚跟自己结婚。至于报纸上那些谣言，他完全不在乎。爱德华的大度让奥古斯塔夫人深感欣慰，私下也劝说女儿务必珍惜眼前人。可他哪里知道，这一切不过是爱德华自导自演的一出戏而已。阿梅利亚知道，除了嫁给爱德华，似乎已经别无选择。可思前想后，他还是去找了阿马罗，决心赌上自己的一切。Eu tive sonho esta noite. Sonhei que fugíamos os dois. Amélia. Tínhamos uma casinha no Algarve. O senhor pároco ensinava latim, eu costurava para fora e éramos felizes. Ninguém sabia que era padre. Isso é um disparate. Mas por que não? Somos jovens, podemos perfeitamente fugir. 阿梅利亚本以为他会接受自己的提议，到头来却发现阿马罗依旧固守他所谓的信仰，就连他先前主动的吻，此刻也开始刻意回避。心灰意冷的阿梅利亚回到家，面无波澜地告诉母亲，她愿意嫁给爱德华为妻。虽然不明白女儿为何会忽然转变，但为免外头再生出闲话，母亲还是决意尽快筹备嫁妆，最好赶在月底前就把婚礼办了。当爱德华收到消息后，兴奋的整个人差点跳起来，暗自庆幸自己那个计划的成功。他几乎第一时间冲过来，吻上阿梅利亚紧绷的脸，宣示主权。然而爱德华没得意多久，他匿名投稿的事情就已经败露。报社主编的妻子在一次告解时，将此事说给了那位年长神父，随后这个秘密就被送到了阿马罗家里。Então e agora? Há que se mandá-lo. E a menina Amélia, coitada da menina? Não pode casar. Nós temos de desfazer este casamento. 年长神父打着良心责任的旗号，决心搅黄这桩婚事。虽说如此，他最大的私心却仍是报复。毕竟是爱德华把他的丑事公之于众。就在阿马罗不知该不该去见阿梅利亚时，却被请到了他家里。原来奥古斯塔夫人常年照顾卧床不起的姐姐，而从昨天开始，姐姐的病情就开始恶化。阿马罗被请来为病人做临终祷告，趁着间隙，他把爱德华匿名投稿的事说了出来。起初阿梅利亚根本不愿意相信，可阿马罗却在他耳边不停低语，告诉他爱德华是个无神论者，与他们根本就是两类人，这样的人永远成不了合格的丈夫，也给不出无私的爱。 Depois desaparecer o fogo da paixão, como é que vai ser? Hã? Um homem assim, sem religião, não tem escrúpulos. Ele mente. Ele rouba. Ele espalha calúnias. E depois Amélia. 在他的步步牵引下，阿梅利亚渐渐丧失了思考能力，任由自己的意识被他主导，而他再一次主动落下的吻，也如同甜美的毒药，瞬间瓦解了阿梅利亚最后一丝抵抗，让他清晰地感觉到自己正在被这个吻拖拽，坠入无法回头的深渊里。
为了打压情敌，得到心爱的女人，这个男人竟以匿名的方式将他和神父之间的暧昧公之于世，让他陷入无尽的折磨和羞辱。得知真相的阿梅利亚一直对爱德华避而不见，连原本定下的婚约也已经解除，可这天还是在大街上被他一把拦住。 Fiz isto por si, Amélia. Compreenda. Eu só queria protegê-la. Pois, mas eu não preciso da sua proteção, Sr. Juiz. 直到听见他亲口承认，阿梅利亚心里才涌起彻底的失望。原来阿玛罗说的果然没错。得知又是阿玛罗从中作梗，跟他说出了真相，爱德华顿时怒不可遏。夜晚，他借着酒劲去找了阿玛罗，在他还没反应过来时，竟然当街一拳打在他脸上。很快，神父被打的消息就传遍了整个街区，爱德华也以袭击罪名被逮捕。阿玛罗出于善意，没有追究他的责任，让他免于刑罚。但爱德华却因此失去了原本的政府工作机会，更没有脸面继续留在城里。风波过后，一切趋于平静，可围绕在阿梅利亚和阿玛罗之间的情感却越加激荡。这晚，阿梅利亚教母玛利亚夫人邀请他们来家里做客，期间导师和玛利亚夫人在桌面上谈笑风生，桌底下阿梅利亚和阿玛罗的脚却不动声色试探，谨慎地越过界限纠缠。晚餐结束后，原本大家准备一起送阿梅利亚回家，不料阿玛罗导师忽然身体不适，必须有人照顾，最后只能由阿玛罗和女仆护送阿梅利亚。然而刚走到半路，却下起了倾盆大雨，无奈三人只好到阿玛罗租住的房子暂时躲避。在女仆点好蜡烛后，阿玛罗到底还是迟疑着走过来。 Dionísia, importa-se voltar daqui a meia hora. A chuva quase parou. 女仆曾侍奉过先前猝死那位神父，对他们这些人的品行早已经心知肚明。可为了证明阿玛罗和那些人不同，他还是偷偷折返回来。但那扇紧闭的房门和房间里床板的细微声响，却让他僵在了门外。阿玛罗和城里那些神父终究是一丘之貉。原来他憨厚本分的皮囊之下，竟然也裹藏着一颗同样污浊的心。甚至他此次的调任，也不过是为了摆脱一位想和他厮守终身的姑娘。该将姑娘的情书小心珍藏带在身边，可见并非完全没有感情。然而终究还是担心毁了自己的前程，于是亲手把信烧掉。很快，心里还没有完全熄灭的情感之火，就转向了更年轻漂亮的阿梅利亚。阿梅利亚全然不知自己正坠入一个无法回头的深渊，竟毫无保留将身心托付给了阿玛罗。第二天一早，天还没亮，他就迅速离开，但还是无法骗过女仆的双眼。阿玛罗给了女仆一大笔封口费，让她不用打扫床铺，更不要将这里发生的事情说出去。 Há coisas que nem os móveis do quarto deviam saber. Homem da sua posição, Sr. Paro. 女仆虽然不认同阿玛罗的做派，甚至暗地里有些鄙夷，但终究还是为钱所动，给他指了一条路。如果想和阿梅利亚私会，就必须找一个隐蔽的地点。教堂敲钟人的家就再合适不过了。因为跟教堂只有2步路的距离，他可以从后门偷偷溜进去，而阿梅利亚则可以光明正大从正门走进来。他的建议如此熟练，让阿玛罗立刻明白，这绝不是他第一次替人安排这种事。而城里没有流言蜚语传出来，说明此前的事情一直都没有败露。他迫不及待去找了敲钟人，先是关切他以及他瘫痪在床的女儿，随后找准时机请他帮忙。阿玛罗有些为难地表示，有位姑娘一直很想当修女，却遭到家人的阻拦，自己的身份不便公开引导，否则难免会落下教唆的口实，因此需要暗地里和姑娘频繁接触，看她是否真的适合修行。 Eu pensei na sua casa. Mas é que a minha casa não é digna de vossas senhorias. Ora, contanto que tenha 2 cadeiras e uma mesa onde pôr o livro das orações. A filha do sineiro? Sim, a Antônia. 敲钟人同意后，阿玛罗转身就去找了奥古斯塔夫人，谎称敲钟人女儿常年卧病在床，无法去教堂，他们不能坐视不管，必须有个人每天去跟他说说话，延续他的信仰。而至于人选，还没等阿玛罗开口，教母就率先推荐了阿梅利亚，因为她既有充裕的时间，又足够虔诚。计划启动这天，阿梅利亚早早就起床梳洗，精心装扮，最后不忘在手腕涂上一抹香水，整个人由内而外绽放着动人的光彩。 Então eu vou lá, Antônia. Deus te abençoe, minha filha. Até logo. 就这样，阿梅利亚光明正大走进了敲钟人家里，而阿玛罗在焦灼的等待中，也终于从教堂偷偷溜出来。
进门前还不忘在墙角摘下一枝野花。此刻阿梅利亚已经守在敲钟人女儿的床边，却发现她既不识字，也不会说话。这无疑是个天大的好消息，因为这间屋子里发生的一切都不会被泄露。阿玛罗赶到后，阿梅利亚羞赧地低头走进了那间屋子。当窗户被关好，隔断外面的光线后，阿玛罗将那枝野花轻轻递到她面前。一位不谙世事的少女就这样彻底沉沦，而在房间另一头的敲钟人女儿却死死皱紧了眉头。那一声声钻进耳朵里的动静，即便她不会说话，也足以让她被羞愤和耻辱浸透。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阿梅利亚每天都准时出现在那扇门前，连商铺老板和路人都摸清了她的规律，无不为她持续的善举称赞。但这天敲钟人的女儿却再也忍无可忍，一把将手里厚重的书砸到阿梅利亚身上，那双眼睛死死盯着她，目光里满是怨毒，仿佛她是什么不祥的瘟神。起初阿梅利亚还假装不放在心上，可第二天再出现时，对方依旧对她十分抵触，甚至连她递过来的水都直接打翻。接二连三受到的遭遇终究让阿梅利亚内心起了波澜，她不得不开始正视自己正在做的是何等不道德的事情。奥古斯塔夫人丝毫没注意到女儿的变化，她一心以女儿为荣，哪里会想到到头来所谓的榜样反而成了家中最大的耻辱，更是为她自己招来了毁灭性的灾难。年轻小姐每天都以探视为由去陪伴那位全身瘫痪的姑娘，表面上是去为病人排解无聊寂寞，可实际上那间屋子却成了她和心上人秘密相会的庇护所。本以为躺在床上的人不会说话也不会写字，两人之间的私会就不会被外人知晓，却不知早有一道目光将一切都尽收眼底。 Olá, Melinha. Olá. Hoje também vou contigo ver a Antônia. 听闻教区长要跟他一起去探望敲钟人女儿，阿梅利亚顿时紧张万分。她的反应完全落在教区长眼里，不过却并没有戳穿。当来到敲钟人家里时，阿梅利亚一直在走廊望着窗外，生怕阿玛罗会忽然出现。而房间里的教区长则看出来，床上的人似乎有很多话要说。他假装回家，可实际上却并没有走远，而是悄悄坐在街边的店铺里。见阿梅利亚出来后，又偷偷折返。这一次敲钟人女儿想到了一个办法，她用2个木偶笨拙的演示，让教区长瞬间明白房间里发生过的一切。得知真相的他当即转身去找了阿玛罗质问。 Seu bandido. Que é isso, Padre Mestre? É a sua infâmia, seu canalha. Eu não lhe admito que me fale assim. Mas qual Padre Mestre? Grande canalice é o que é. Devia ter vergonha, você desgraçou a rapariga. Mas qual rapariga? Eu não percebo o que está a falar. Eu sei tudo. Disse-me a filha do sineiro. 阿玛罗被当面揭穿，却毫无惧色，反倒冷笑着反呛，说他没有资格指责，因为他和奥古斯塔夫人的事，自己早就已经亲眼所见。如果他把这件事说出去，大不了大家一起身败名裂。Eu pensei que você fosse diferente. Sou apenas homem, Padre Mestre. 阿玛罗原本已经松了一口气，以为这场风波总算是过去。可就在此时，阿梅利亚却忽然发现自己竟然怀有2个月的身孕。这个消息就好像一颗定时炸弹，埋在了2人之间。导师给阿玛罗出了一个主意，必须赶在阿梅利亚肚子大起来之前，尽快让她嫁人。而最佳人选就是此前对她穷追不舍的爱德华。阿梅利亚啜泣着表示，宁愿死也不嫁给别人。自己更不是他用旧了就能随手丢掉的破布。 Queres que me atire para os braços dele? Queres que lhe diga que o ama? É isso que tu queres que eu faça? Amélia, fala baixo que te podem ouvir. Pois que ouçam. Que ouçam, e se for preciso eu vou para o meio da rua dizer que este filho é teu. Eu não posso casar contigo, tu não entendes isso. 阿梅利亚早就已经六神无主，眼下除了听从他的安排嫁人掩盖这桩丑闻，似乎也别无他法。当派出去打探的人送回爱德华的消息后，阿梅利亚心头的重担总算是暂时放下。
至少不用大着肚子被人说三道四。可他如释重负的神情竟让阿玛罗打翻了醋坛子，他抬手就是一记耳光，直言他就是迫不及待想投入其他男人怀里。阿梅利亚就好像陷入怪圈的猎物，即便看清了诱他入局的恶人，可却早已经无处脱身，只能在泥潭里越陷越深。如今爱德华迟迟没有回城的打算，对是否会娶阿梅利亚更是只字未提。幸好阿玛罗还有另外一条路可走。阿梅利亚教母忽然高烧引发肺炎，医生建议去空气新鲜的乡下静养。阿玛罗私下向对方透露阿梅利亚有孕一事，不过却并没有提及孩子的生父，只说阿梅利亚近来已经有了寻短见的念头，如果不带他一起离开，只怕会闹出无可挽回的悲剧。Já pensou no destino que se há de dar ao fruto? Melhor para todos, Padre Mestre. Era que a coisa nascesse morta. 很快阿梅利亚就以照顾教母的名义和他一起坐上了前往乡下的马车。可自从得知他未婚有孕后，一向疼爱他的教母态度就开始大变，再也没给过他好脸色。乡下的日子单调沉闷，他每天除了侍奉教母的起居生活，就是独自坐在窗前望着外面的景色发呆。随着他肚子越来越大，教母更不愿让他走出这栋房子，就连偶尔有流动商贩路过，也不准他靠近挑选。只有在教母睡着时，阿梅利亚才敢光明正大走出来透透气。这天几个月不见的阿玛罗忽然出现，阿梅利亚以为自己会心跳加速，可事实上却出奇的平静。这几个月的时间已经让他沉淀，从前的天真无知悄悄抹掉，人性的真实他也早就看得分明。A velha tem feito a vida negra. Eu mereço. Se tu soubesses o como tem gostado. Não queres dar beijo? Não, Sr. Parco. Nós já fomos longe demais. Amélia. Por amor de Deus, não me toque. 阿梅利亚的冷淡疏离并没有让阿玛罗知难而退，在他眼里，她仍旧是那个对他言听计从的姑娘。第二天，他又以探视病人为名出现在庄园，依旧像第一次相会那样，随手在路边摘下一朵野花。然而却从阿梅利亚教母口中得知，他每天都会去找附近的神父忏悔，或许只是借着告解的名义偷偷出去和男人私会也说不定，毕竟他行为不检点在先。这话听在阿玛罗耳朵里，顿时成了阿梅利亚和神父有染，全然忘了并不是所有神父都像他一样会背弃信仰。而他也万万没想到，阿梅利亚竟然将他们的事情全都在告解时说给了这边的神父。Confessaste ter roubado. Confessei. Mas confessaste tudo. Tu próprio disseste que o maior pecado é esconder coisas ao confessor. Não podes confessar. É o diabo que tu quiseres, mas tu és minha. Estás a perceber? Tu és minha. Larga! Percebeste? 阿梅利亚从未想过自己竟会爱上这样的男人，自私偏执，又有着强烈的占有欲，可只是因为走错了一步路，却让他坠入了再也无法挣脱的绝境里。眼看阿梅利亚临盆在即，阿玛罗竟然开始盘算孩子生下来如何处置。他从女仆口中打听到，城郊住着一个老妇人，专门抚养别人不要的弃婴，前提是要预先支付1年的抚养费，只是送去的婴儿往往活不了多久就无辜身亡。可即便如此，阿玛罗还是决定把孩子送过来。这天，阿梅利亚透过窗户发现迟迟没有回复是否会娶她的爱德华竟骑马载着一个姑娘从门前经过，他投过来的眼神分明带着炫耀，像是故意要让他看见这一幕。阿梅利亚虽然毫不在意，却不由得开始担心生产之后的日子该如何继续。正在这时，身下忽然一热，很明显孩子即将要出生。经过整整1个下午的煎熬，孩子终于平安降临。女仆立刻把婴儿抱给守在大门口的阿玛罗，由他亲手交给了那位等候多时的老妇人。然而房间里的阿梅利亚却忽然一阵剧烈抽搐，纵使医生用尽了一切办法，终究还是没能把她抢救回来。阿玛罗为了自己的前程，甚至不敢去见阿梅利亚最后一面，或许是出于残存的良知和隐约的悔意。第二天，他匆匆赶到老妇人家里，可昨晚才送过来的婴儿却被告知突发急症身亡。当亲友都来为阿梅利亚送行时，
阿玛罗却以妹妹病重需要人照顾为由，申请调离了这座城市。然而抵达里斯本的他并未因此悔悟，反而学起了昔日的导师，把狩猎的眼睛投向了已婚妇人，这样就可以避免造成不必要的麻烦。整部影片通过人物命运和群体画像，深刻讽刺了19世纪葡萄牙宗教和社会的虚伪体系。阿玛罗并非以普通男性身份，而是以神父的角色接近纯真少女。他的黑色长袍和权威感成为其引诱的神圣掩护。阿梅利亚生活在压抑的宗教环境中，对信仰及虔诚有充满情感的渴望。阿玛罗通过告解和所谓的指导，逐步侵入他的精神世界，将他的虔诚扭曲为对神父个人的依赖，让他从一个天真无邪的少女沦落到生产枉死的悲剧人物。而周围的人或为自保，或为利益，纷纷成了这场戏里沉默的配角。这种公权私用的行径，以及集体装糊涂的悲剧，直到今天依旧是一面值得所有人警醒的镜子。